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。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你嘅 HP 15fd0018ns 如果經常自動關機，首先要檢查嘅就係電池。以下係更換電池嘅詳細步驟。1. 星號準備工具星號，你需要一個螺絲刀、替換電池以及一個乾淨嘅工作空間。2. 星號關掉電腦星號，記得先將電腦完全關機，並拔掉所有連接的電源線。3. 星號打開底蓋星號，翻轉電腦，用螺絲刀卸下底部的螺絲，然後小心地撬開底蓋。4. 星號找到電池星號，一旦底蓋打開，就可以見到電池的位置。注意周圍的連接線。5. 星號取出舊電池星號，小心地拔出電池連接器，然後將電池從座位上取出。6. 星號安裝新電池星號，將新電池安放入相同的位置，確保連接器牢固。7. 星號重新蓋上底蓋星號，裝好電池後，將底蓋蓋回去，並用螺絲固定。8. 星號開機測試星號，重新連接電源，開啟電腦，檢查新電池是否正常運作。如果你不想自己動手，亦可以選擇我哋嘅免費診斷服務。只需要聯絡我哋嘅客服，我哋可以安排上門取件服務，幫你檢查問題。如果確定係電池故障，我哋會提供維修前報價，讓你無需擔心額外費用。更換電池其實並不難，但如果你對動手不太有信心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。我哋會提供專業嘅服務，幫你解決所有技術問題，保護你嘅設備，確保佢運行順暢，係我哋嘅首要任務。記得，正確嘅維護可以延長你設備嘅壽命。希望今次嘅教學幫到你。有任何問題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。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